我现在一场比较近的麦克风的一个近距离的录音测试。好，首先我来进行所谓的静音效果。好 ，OK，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啊。那这里面来讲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一点点的资讯。OK， 我们来练稿件哈。好。OK， 日本组合是负压这个隔离舱的明天底台。那我们看到这整个林佳龙在目前光和基金会发起捐赠组合式的负压舱离舱啊。那短短2天募资到5000万台币。OK， 6月3号我们集资之后，我们加速进行，希望在1周内将负压的隔离舱送到前线，正在保护我们的医护人员。好 ，OK。现在接下来我们进行所谓的静音测试。好，那静音测试这边我们来看一下啊，有关于像我们在做电脑的一个输入。好，那我们这边做一下相对的一个静音调整。我现在敲电脑的键盘。好 ，OK， 我们看录出来的效果如何？